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布丁的妈妈。布丁最近感冒咳嗽，而且痰比较多，从出生以来还没有生过病。因为上网查了雪梨具有润肺化痰的作用，所以就熬了一个白萝卜雪梨汤试一试，想着如果还不见好的话，就带他去医院看一看。结果小家伙居然真的好了。今天就分享给大家，大家可以收藏备用。如果宝宝感冒咳嗽，可以试一试。做法非常的简单，只需要白萝卜和雪梨就可以啦。下面就来看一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块雪梨，去皮后切成丁，再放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一块白萝卜，同样切成丁，放入盘中备用。准备一口小砂锅，将白萝卜丁和雪梨丁放入小砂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熬煮开后再加入几颗冰糖，然后在小火熬至30分钟左右，再盛入碗中。小宝宝可以直接喝汤，大宝宝可以连着果肉一起食用。如果小宝宝也想吃果肉的话，也可以放入料理机中，搅打成泥后再食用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用心给布丁做的营养辅食，喜欢的可以点赞、关注、收藏哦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我们明天再见。我是布丁妈，育儿辅食就找它。